和眾長統師二首其二。宋國印。自虛守靜，其術自寡。有上皆虛，無物不可。包藏遼闊，該涉世所。出入隱顯，妙用由我。九天匪高，九地匪下。駕學周遊，儒儒雅雅。焚蕩三彭，性空真火。大道甚夷，學校辟阻。發車推圓，寫舟搖舵。五金八石，殘生勞野。